在北屯南星公园第1排有一处能与绿意共生的森林场域，叫做 Kiden 森林里的幼稚园教育展间。1楼10轻小聚的咖啡香是为父母准备的片刻优雅。踏上2楼大面落地窗，引进万平公园绿意，从地板到天花板，全系列桦木原木打造，让孩子仿佛置身真实森林，在安全与自然的材质中安心探索与感官体验。Kiden 也与专业团队合作，不定期举办艺术与律动体验。我们希望让孩子浸润在爱与美之中，培养出温柔的美感体质。1楼提供专业空间租借，适合家庭聚餐与朋友同乐，也是举办纪念派对、亲子聚会的最佳美学空间。整个周末带孩子来 Kiden 感受森林之感，在这里找回生活中的仪式感吧。